省钱。还过。我想死。不想死。一半。不是。可以。可以。谢谢。辛苦了。金钱。爱情。省钱。花钱如流水。跌到水沟。钱包被偷还是跌到水沟？跌到水沟啊！跌到水沟比较难得的经验啊，钱包被偷比较还好。有道理。啊、你还没选。跌到水沟。不刷牙。你说啊，什么意思？你不能接受请的不刷牙还是？我都不能，都不能接受，但二选一。我不能接受哦，不刷牙，不刷牙。不能接受。不能接受还是可以接受？不能接受。我们已经玩到那么中间了。朋友抢走。不能接受被朋友抢走。不能接受莫名其妙跟我提分手。不能接受莫名其妙跟我提分手。比较不能莫名其妙提分手。嗯。所以被朋友抢走，勉强接受这样。可以啊，去啊。才华洋溢的穷光蛋，或者是无脑的？那请问无脑？无脑的告诉谁？穷光蛋长得富二代，穷光蛋长得帅吗？穷光蛋，所以穷光蛋帅就可以，是不是？穷光蛋如果有才又帅，可以。热情可爱。你怎么就这么不懂我呢？就这么不懂我呢？不懂我呢？是特价便当。我的努力，未来你会懂。未来你会懂，未来你会懂啊！我知道有一间很好吃的餐厅。对不起，我错了。一边省钱一边谈恋爱吧，完全省钱恋爱手册就在 TVBS 自修台。